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阿飞啊，特别的抱歉啊，特别的抱歉，因为今天没有拍视频啊，到这个点儿然后才发视频啊，就是这样。因为感觉不知道为啥，今天整个身体啊，还有整个精神都感觉特别的疲惫啊，因为持续的更新，持续的，对吧？就因为我的生活和工作是在一起的嘛，照顾毛孩子，对不对？还要拍视频给大家看，所以持续的这些工作量，说实话，之前可能没有什么感觉，但是，对吧？周六我爸不是回来了嘛，然后周日菲菲回来了，然后等到他们全部走了之后啊，等到这个周一就剩我自己的时候，就是我自己的内心啊，感觉到一种前所未有的一种疲惫感啊，就是这样，那是感觉就特别的累啊，所以今天，对吧？给他们喂好饭啥的，然后我自己就休息了嘛，感觉特别特别累啊，特别是精神上面的特别特别累。很多时候大家可能觉得看视频感觉可能，对吧？觉得好像 so easy， 对不对？感觉很轻松，感觉阿飞好像很简单一样。其实，对吧？咋说呢？就像你拍一天拍一次，对吧？你拍半个月，对吧？你拍，对吧？一个月你可以试试，然后你和拍半年、拍一年、拍2年、拍3年、拍4年，对不对？对于我来说，我都19、20、21、23，今年我都是第5年了，就是这样。很多要考虑很多东西啊，不是说随随便便，对不对？很多东西就是这样。像那些大主播拍的好的，大家也可以看，人家镜头切换的很多，对不对？然后参与的人员也很多，对不对？然后每天都在做，对吧？很多大的事情，对不对？然后所以就很多人去看，对吧？因为我个人能力有限嘛，就是这样。但是我也是拼尽我的全力，对不对？想把日常生活分享给大家，拍给大家，但是我也会，对吧？担心大家会不会，对不对？不喜欢啊，或者是大家会不会看腻了，对不对？也会有这方面的顾虑啊，所以就方方面面的，对吧？压力啊都会有，对吧？很大的压力啊，就是这样。所以今天可能突然爆发了，然后突然就感觉很疲惫，啥都不想拍，一句话都不想说，就是这样。这到这个深更半夜了啊，现在也算是很晚了啊。然后突然又觉得，对吧？这样一句话不说，然后让大家白等，我觉得不太好，对吧？所以的话，我还是在这里和大家去说一下。然后今天断更吧，今天就断更一天。希望大家能够理解吧，不要，对吧？空等嘛，就是这样。我也会尽快调整好自己的状态的，调整好自己的状态，让自己阳光一点，向上一点，不要抱怨，对吧？就像粉丝说的，不要抱怨，对不对？把压力顶下来，就是这样，好吧？然后就这样，好吧？明天见。